谢谢主席邱老师，副总，各位先进大家好。其实听到这边该讲大家都已经讲完哈，但是我还是提出一些不同的，或者说比较整理性的面向，供大家做参考。大家事实上已经有一个共识，就是和平协议基本上是 just piece of paper， 就是一张纸，好，它也可能随时可以被撕掉。但在整个谈判的过程，甚至他谈完之后是 more than a piece of paper， 它的影响，它的程序所隐含的意义是很大的，所以也不能低估它的一个重要性啊。但是也不要期待一张纸就可以确保台湾的和平啊，所以它是两面的啊。第一个就是说，刚才那个黄龙教授提到一点，就是说这个急迫感，我觉得现在老共比国民党急，那国民党又比民党急。老共比较急很清楚，因为他觉得马英九一定没办法搞定台湾内部，所以他直接出手。本来很多人认为说这个东西可能在第二任才会起，马英九连自己都这么认为，如果第二任有机会的话再来谈这个东西。可是从郑必坚，刚才那个陈副院长提到，当郑必坚到台湾来之后开始丢这个东西出来的时候，他们已经在做准备，甚至有可能在2012之前就把它谈成一个东西，不知道什么东西，谈成一个东西，然后把台湾给搞定框住，尤其是制造那种无法逆转的这个东西出来，包括国际社会都会给民党施压不可逆转这个东西。所以我觉得今天这样的会议有它一个重要性，而且坦白讲是蛮参与，而且就是说很急迫的，而且它是整个配套的。所以我们就要问个问题，到底说整个中国对台的战略是什么，然后再来就去看那个所谓和平协议才有意义。因为和平协议只是中国对台战略的总体的一环而已，不是唯一。所以刚才副总提到那个333，我觉得是完全是对的，而且是很切到那个重点。但那是我们的分析。那如果从仔细来看的话，胡六点就是整个他对台目前最重要的那个架构，包括 FTA 里面也提到了，两岸文化交流也提到了，包括一个中国原则也提到了，和平协议他也提到。我把那第六点，就是有关和平协议，跟大家报告一下那具体的文字，让大家知道我才念清楚。那这样讲，两岸可以就在国家尚未统一的特殊情况下的政治关系展开务实的探讨，然后呢，建立军事互信、安全互信机制。好，那接下来第三个部分，在一中的基础上，协商正式结束两岸敌对状态，达成和平协议。所以它每个前提、每个阶段、每个结果讲得很清楚。所以我们不能只讲说我们希望什么样的和平协议，可能更需要看中国它目前的规划那个东西是什么东西。那坦白讲，找十个学者可以写是20几种版本的和平协议了，搞完一天是和平协议 for sale、很多美国学者 Sanders 也可以写好几个版本，我相信这个庸人自扰可以写很多了、但重点不在那和平协议内容，而是说它应该触及哪几个面向，而且几乎所有的和平协议的版本目前都一定会碰触到几个面向。那我觉得这就是我们今天讨论的重点，因为根本还没出来，我们要去讨论是比较抽象。但是我觉得有几个面向它一定会处理，而且是非处理不可。同样的，当绿营或民进党要去面对和平协议的不同版本的时候，也必须用那几个面向去衡量，到底什么东西是符合我们的需要跟期待。第一个就牵到刚才那个林老师提到，可能是所谓阴然面的。第一个目的，很显然我们的目的跟中共的目的是不一样的。中国不会把和平当作和平协议的目的，当然不是，它的目的就是一个所谓统一或对统一的承诺或指向性的一个东西。OK， 那我们的目的，我们天真的认为和平协议目的是和平，或者有些人认为说和平协议可以把两岸的分离现状永远的拖下去。如果这种想法的话，我觉得显然跟中国的目的是有矛盾跟冲突。OK， 所以有些人的确是把和平协议当作目的，和平本身当目的。希望通过和平协议达到那个目的，可是从中国角度来讲，他不会看到一个永远分离的和平状态，他不会接受，所以统一才是目的，或者某种程度承诺统一。好，那另外的目的是把两岸的这种同属一州这个东西法制化的问题，透过和平协议把两岸同属一州把它法制化下来，然后让你没办法转变。其实我听过一些中国学者常讲，他说啊，李登辉时代讲那个国统纲领，早知道我们就接受了，好，然后成为你们台湾的一个重要的法律，成为一个法律，到时候你们台湾都跳不开了，所以我不认为就是说所谓和平协议到时候一定是那种嘴巴说说而已，嘴巴说说，如果2012年是民进党执政，嘴巴就不说了，
就没了，就好像国统抗敌或是宗旨一样，它一定有某个角度是有约束力，甚至成为 translate 变成国内化的一部分，然后把你框住跟绑住。所以那个目的性不同的时候，那个结论就不太一样。第二个，两岸要谈核心协议的时候，那个身份是什么的问题，也就是说，刚才焦光子老师提了很多的这个重要的观察，和平条约跟和平协定的意义是完全不一样的。群体是国跟国的关系 ，accords agreement 可能是一个中央政府跟叛乱团体，可能是两个叛乱团体或两个政党，不管，所以那个身份是什么的问题。那显然，这个从中国的角度、北京的角度来讲，显然是一个所谓中央政府对你地方团体，啊，即便他是用海协海基，但是他那个身份的地位他是很清楚的。全世界都承认我是一个代表中国唯一合法政府，为什么要自降旗格变成一个交战团体的一部分呢？所以那个身份的部分，我觉得要去面对。那国民党实际上是把它糊弄过去了，就是模糊化过去。可是就回到一个问题，就是说这样的糊弄，这个北京能不能接受？那就回到刚才那个李老师提到的，就是所谓的九二共识的问题。换句话说，我想问一个问题：现在的九二共识可以处理功能性的问题，但一旦碰触到政治性议题，像和平协议的时候，对中共来讲够不够？够不够让中共说？可以了，很满意了，这样模糊糊弄一下，各自表示我是不表示就可以谈和平协议，我认为是不够，而且是显然那个条件会更苛，所以那个前提是什么？那马英九政府很糟糕，他的前提就是说只要你撤备弹我就同意了，就可以来谈，那个条件开太差了，什么叫撤备弹？一颗也算撤啊，或是弹头稍微转向一下也叫撤啊，所以马英九现在只开一个条件，只要你撤备弹我们就可以开始来考虑谈，我觉得那个是很糟糕的前提，啊，另外一个就是说，中国的前提当然是前面还有几个，刚才那个胡六点提到的。就我的了解，在和平协议之前，会有一个叫做终止敌对状态，就好像两个交军要先停火才会有和平协议，所以中国的做法是先熄灭，然后再来所谓的这个终止敌对状态，然后再来和平协议，是有阶段性，未必有时间性，但是有阶段性。那重点来了，尤其第二个部分，终止敌对状态是什么意思？台湾在九几年的时候废除动员戡乱时期，然后这个终止对岸戡已经片面的承诺，我们不会用武力对付你。所以事实上，终止敌对状态是不需要签协议的。好，只要一方说我不对跟你动武，然后中国放弃武力对付台湾的时候，某角度就算了。OK， 那中国为什么要再搞一个终止敌对状态？很简单，它是要终止内战状态，所以那个协议本身如果签下去，所谓 ending the state of hostility 终止敌对状态的时候，某角度又是要法制化那个内战的关系。那既然叫内战，就是同属一个中国。Okay， 然后接下来才是和平协议那个部分。所以那个前提事实上已经把你绑住了，你下一步要谈什么？所以既然终止敌对是属于内战的终止敌对，那和平协议不用说了，当然是属于一个国家内部的这种所谓不同团体或中央对地方的谈判的问题。所以它一环环扣一环，都是要法制化两岸同属一州这个东西。刚才黄老师已经讲得很清楚，所以我们不要忽略它中国真正的目的在什么地方。接下来是形式的问题。好，刚才那个黄老师提点多点，那是公报 statement joint statement 还是 MOU？ 不要以为和平协议不会 MOU 哦，是有可能 MOU 的哦。MOU 就备查就好。好，你看你那个是换文就可以了。另外一个比较大家少忽略是单数还是复数，就好像过去讲中程协议一开始是单数，后来变复数，复数就是说好多个拼凑在一起。我现在担心就算 A 法被我们挡下来了，和平协议被我们挡下来，它所谓的分头并进，现在很多小人凑出来就是所谓和平协议，也有可能。所以那个单数还是复数的问题，你们要非常小心。它可能是你看各部会啊，就算没有 A 法它照推啊，可拼凑出来就是那个东西出来哈。然后刚才那个陈副秘书长提到点，就是那个架构协议的问题，就是我们2004年要推的那个两岸和平稳定互动架构。其实坦白讲，国民党现在推的 FTA 是架构，也是架构，就是很 general 抽象的东西。那现在经济部长自己也这样说吧，你们反对什么，它只是一个架构，那细节以后才要再谈。